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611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热门商品 SS 第99号的圈套，来自于真人电影第7集里头的重要的角色。目前预告片里头可以说是大出风头，他的额头上呢有一个狂派的标志，非常的清楚。那么先前的话呢，一直以为狂派在第7集不会出现，好像是我们都以为是一个叫做 Telegon 的一个新的派系，哎，没想到还是能够看到我们熟悉的标志啊。那么这款玩具的人形跟载具的话呢，目前看上去的均衡度都非常的好，然后它附带了一个这个啊，有一个像是链球的一个东西。武器的话呢，它是有了，但是呢，它没有那个链条啊，所以呢，它是只有在这个刺球上面做出链子的一个刻画。那这个的话呢，会不会有配件包或是其他的厂商呢去动这个脑筋，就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那这个玩具的话呢，以我手上这一款呢，这个手臂啊，这里是比较容易去偏松，比较可惜这个地方没有齿轮关节，很可惜。然后它的背包的话呢，这里一个卡扣扣进去也是稍微偏短啊，有时候把玩拿的时候呢，背包比较容易去松掉，这可能是我在把玩的时候呢比较会去抱怨到的小缺点。其他来说的话，还有一个就是它的手臂后方这个挂钩，它可以说是一个武器吧，或者是你能想象它是其他的东西，但它没有能够卡紧所以我觉得让我觉得比较奇怪一些。那我的话呢都会尽量的把它给缩在手臂的后面啊，让它以越小的形态呢出现是越好的，给它反折一下啊，这样子放进来。它的一个这个部件应该是要推上来尖刺啊，把它带上来。那我们就看一下它的一个造型。首先它的头雕也是有跟和会一样把眼睛的红色部分给涂出来，而且这个头型很漂亮，忍者的感觉。胸口就不用我提了，这是非常标准电影系啊碎开式的一个车辆胸口。那它的轮胎在两侧，以前觉得轮胎收到体内很酷很帅，现在觉得说轮胎还是露在外头吧，感觉比较帅气一点。然后这些尖刺的部分上面还有一些旧化的涂装啊，看上去都是很有熟悉的电影系的感觉，细节呈现也是比较多。比方说这个地方啊，有一个像拉环的东西啊，在这个地方有个拉环，感觉就很有 power 的感觉。脚的话呢，侧踢、前踢、左右踢、外摆、内收都是有的。脚踝有一个接地的一个关节，它的脚的内部轮胎是一个两层的轮胎，啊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去留意到？然后转动的时候呢，是两个轮胎都可以转，这个诚意度算是可以了。那头胶的话呢，基本上不多啊，身体的内部都是空的，所以玩具虽然看上去很魁梧，但其实重量的话呢，并没有很重。那脚后跟看上去呢，没有说很大，但是比较凸出来，比较长，然后加上背包也不是很重啊，因此它的站立性来讲是非常好的。那作为一款 V 级的玩具，我们就弄出一个真正的 V 级 SS38 的模具跟它做个对比。当然是一个是大黄蜂电影，一个是第7集，两个其实不同系列的，这个比例是不一定正确，但是可以让大家直觉的去了解一下啊，这款玩具的大小尺寸究竟是怎么样。那目前它已经越来越不好买了，那原因也是因为我觉得吧，还是它的整体表现确实是做得相当的可以。那我们就进入它的一个变形环节，把这个武器啊给拿下来。这个武器的话呢啊，真的是很加分的，很加分的。那它的一个变形过程的话呢，说难不难，说简单的话呢，也是有一些地方需要注意一下的。我们先把背包给解开好了，整个背包给解开。好，解开之后的话，先把这块部件做个简单的小合并好了，这样子扣上去。它这个背后的这个部分扣上去呢，它是两个先结合再往前面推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整个背包先往上面推上去，推上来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给各位看这里啊，我主要是要给各位看这个地方啊，腰转的时候我说它会把它转出来啊，各位自己注意一下。我们先把腰部做一个翻转，然后腿的话呢，脚尖打下来，侧边这里推出来，大腿肉这里侧边推开，这里往前面推上去到这里，然后呢把它给扣紧到这边。好，这里也是一样，这一块部件推下来，然后大腿肉推开，这个部件折上来到这边。好，然后呢两腿中间这里可以进行一个组合的卡扣，这样子把它给扣上去。那腰部的话呢稍微旋转一下，那我已经提过这个腰是容易转出来的，所以记得要把这个腰是往下面要推到底哦。然后呢车顶盖这个地方可以翻出来，接下来我们就处理它的一个人的头部。头啊跟身体是有个卡扣的，在这个地方，这里是扣住这个地方，先把这里松开，再把这个地方
胸甲跟胸给松开，这个地方松开，松开之后的话呢，才能够单独的将这个车子的引擎两侧给翻出去。再来我们先处理头啊，头是往内折进去，好，然后呢这整个胸甲呢往上面压上去，记得它的头是往前看的啊，依然是往前看，凶猛勇敢的战士都是往前看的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把这个手臂这里要注意一下了啊，手臂是这个地方转到这个角度之后尖角朝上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把这个部件整个推过来，我们把手呢给放进去，放到内部去，放进去之后呢，这个部件这个倒钩全部拉出来往后面去，这个手往内折进来放下来就可以了，到这边就行了。那你也可以记得黄色部件朝内啊，就记得这样就行了。主要是这个地方翻到这里推过来的时候，这个尖刺要朝上啊，然后我们顺势的把它给放进来，然后这个挂钩啊什么通通都往后面放，手臂是有点打断的，反折这样过来到这里，先到这就行了啊。好，那我们的话呢，把这个整个车头往后面推进去，那因为推进来的时候呢，它会顺便把这个地方给包覆住，那这个地方公差算的是比较好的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很大的困难，你就顺势的啊，这样子压着之后呢往后面推，理论上它应该会自动推到一个定位了啊，除非你后面去卡到什么东西，但是应该是不至于。好，到这边往后面推过来，好，全部都到了，这个地方有个锁扣把它给扣进去，两侧都扣进去，扣不进去的话就是这两侧稍微调整一下，然后两个倒钩的中间呢是有一个凸一个凹，黑凸对黑凹，没有谁占谁便宜，这个片子也不多。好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后面这个地方会形成出这个凸，就是用这个武器的这个地方这两个凹去卡这个土，去把它给咬合住，这样一来的话呢，后面的这个造型呢就完美了，就扣得更加的稳固了。那这个脚底板啊什么的这些部分，我们就是稍微把它再捏一下 OK。 那么这一款这个圈套的一个变形过程呢就算是完成了啊。那它这个武器，先提这个武器真的是大大的加分，它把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原本它是有卡扣，但是扣的绝对不是够紧的，这个武器挂上去之后就整个 OK。 那当然也有点有趣，这边是投石车嘛，一样可以把这个武器投出去嘛。那它的车型下呢有一个比较让我觉得不是很优的，就这个地方扣的也不是很紧。那这个卡扣的话呢，一样就是我们在做背包的时候我说太浅的那个洞啊，一切都是你这个洞太浅所造成的嘛。那它的轮胎的滚动性，前轮这个轮胎我手上这个比较弱一点，其他倒是没什么问题。然后它的车子的底盘收得很漂亮啊，上面就是机械的手露在这里啊，机械的拳头露在这个地方，但从侧边来看可能你不觉得它是什么，甚至你从这个角度拍你根本不没有拍到什么破绽。所以它的官图呢在很多方面看起来它的官图都是没有什么死角的。然后它的一个后照镜给各位看一下，做的也是很大，凸出来这两块哈，比较容易让人家去想不透这两块什么东西，其实它是使人的手臂翻折过来的时候要扣住的啦。然后在电影里头有出现到的，它的一个车头这个地方是可以发射出炮弹的。那它的前方这个做旧的一个感觉，还有这个银漆涂上的这个车头啊，真的是做的相当可以了啊。以现在的 Voyage Class 呢的玩具来说，这一款做的已经算是有一点诚意了。上方的这个警示灯啊，也是跟前面的挡风玻璃一样。那整体来说我觉得吧，以现在的 VG 玩具来讲，就是车型偏小了一点，哎，比较短。你看这个跟 Deluxe 等级是完全一样的，甚至你要说它是第二级或者是第一级时代的一个 Deluxe 等级是完全说得过去的。但是以现阶段啊，我们就不要再缅怀太久以前的事情了。整体来说还是一款比较优秀的模具啊，也难怪现在大家比较抢手了啊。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讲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